这款是迷你版的005，然后它的张度的云量是18克呢，然后这个电机的转数呢，它现在目前是50转，但是后面呢我们会改到120转，然后它这个电池是可以第一下按的是电量，第二下是按接连2下就启动，这是磨豆的时间啊。然后这款可以配充电宝的啊，内置电池啊，它一次可以充满电的话，大概可以磨个25次，25杯啊。整机的一个材质是什么呢？铝合金的啊。刀盘是什么刀盘？刀盘用的是38的6星。OK， 好，那我们就简单来打一下，好吧？